一分钟三种写意石头画法供你参考，建议收藏。一、调淡墨笔尖蘸浓墨，有浓淡变化。先画第一种，纵向笔触铺出来，一笔墨用到枯。第二种，横向笔触，同样一笔墨用到枯。第三种，斜向笔触稍带弧度，每一种都有干湿浓淡。二、勾线时要注意敢于画出去，第一种线条的穿插要符合竖向笔触，也要竖向皴擦，皴擦不要平均。第二种线条也要横向，符合笔触方向，强化层叠的山石肌理，注意线条要有虚实松紧，皴擦时也要横向皴擦，不要平均，才能体现凹凸变化。接下来是第三种，敢于向外用笔体现阴阳相背，所用结构穿插线同样符合笔触方向，用笔有顿挫缓急，皴擦时同样符合笔触方向，同样不要平均，要有疏密变化，抬点要点在阳面处，才显灵动。无论哪种都有阴阳相背，点赞收藏去试试吧。